同学们大家好，这节课呢继续来给大家讲解 TypeScript 里面的相关概念。我在 TypeScript 文件夹里面创建了一个文件叫 demo.ts。 这节课我们讲两个概念，一个叫做 type annotation， 翻译成中文叫做类型注解，以及 type inference， 类型推断。 OK， 我们分别来讲什么叫做类型注解和类型推断。假设啊，我在这里定义了一个变量吧，我们用 let 来定义， let count 冒号 number， 然后我们说 count 等于123。在定义 count 的时候，我们通过一个 number 来告诉我们的 TypeScript， 其实 count 变量它应该存的是一个 number 的数据。而这种显示的声明 count 变量是一个 number 类型数据的写法，我们就把它叫做类型注解。 OK， 类型注解是我们去告诉 TypeScript， 这里我写一下，我们来告诉 TS 变量是什么类型。那接下来我们再讲类型推断，我们定一个 let number，或者我们叫 count inference 等于123。好，大家来看，这个时候我并没有显示的告诉你 count inference 是一个数字，但是当我把鼠标光标放到 count inference 上面的时候，大家可以看这里呢， count inference 它的类型也会显示成一个 number， 也就是它会自动的推断出123实际上是一个 number 类型。所以我们可以看，这就是 type inference 类型推断。类型推断实际上 TS 也就是 TypeScript 会自动的去尝试分析变量的类型。其实讲到这儿，如何去使用 TypeScript 就可以比较简单的给大家通过一句话来阐述了。其实 TypeScript 它会自动的去尝试分析变量的类型，所以如果 TypeScript 能够自动分析变量类型，我们就什么也不需要做了。好，那如果一些场景下 TS 无法分析变量类型的话，我们就需要使用叫做类型注解。我来给大家举两个例子啊，这块的代码先注释掉。我来定义这样的一个变量 const 叫 first number 等于一， const second number 等于二。好，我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必要给 first number 和 second number 加一个类型注解呢？其实是没有必要的。大家可以看啊，当我鼠标放上去的时候，哎， first number 后面没有显示 number 类型，但是它显示了一个一，也就说明啊， TypeScript 知道 first number 不仅是一个数字，而且它的值都固定了，就是一个一。所以 first number 实际上现在类型推断已经推断的很好了，它已经知道它是个 number， 而且它的值永远都是一。second number 也是一样的，它呢鼠标放上去会告诉你它的值永远都是数字的2。那下面我们再来看，我如果定一个 total 等于 first number 加上 second number， 我想问一下大家，我需不需要在这里给 total 来一个类型注解，也就是在这儿写一个 number 呢？其实我们是不需要的，因为如果我不写这个类型注解的话，大家来看，当我鼠标放到 total 上的时候，这里其实就会推断出它的类型是 number。 那我们说在 TypeScript 里面，我们尽量的让我们的变量都有类型，这就是 TypeScript 要求我们做的事情。写 TypeScript 的代码无非也就是让我们的变量每一个变量都有自己的类型。现在这个 total 它能够在 TypeScript 里面自动的推断出它是一个 number 的类型，那其实我们就不需要去手动的在这写类型注解了。好，那我们再看一个例子，我们写了一个 function，
Get total. First number. Second number. Return. First number 加上 second number. 然后我们在下面去调用啊 const total 等于 get total. 一逗号二。这个时候我想问大家，你 first number, second number, 包括这个 total, 需不需要加类型注解呢？实际上这个时候是需要的。比如说我把鼠标放到 first number 上面，大家可以看，这个时候它提示 first number 类型是任何的类型，它不知道你究竟要往 get total 方法里传的这个 first number 可能是什么。你有可能在下面传一，有可能传字符串的一，所以这是不确定的。这个时候 first number 它的类型TypeScript 就不能推断出具体的类型是什么了，就需要我们去加一个类型注解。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就需要给它一个明确的类型注解，告诉它 getTotal 它的 firstNumber 一定得是一个 number 类型。同理 secondNumber 大家来看，哎， secondNumber 这里也是一个 any， 所以很自然 secondNumber 你也要给它一个具体的类型。 TypeScript 实际上就是让你的所有的代码里面的变量或者属性上都有一个具体的类型，它推断不出来我们自己就去加。好，我们再来看啊 total 它的类型，这个时候哎 total 的类型可以自动的推断出来，它的类型一定是个 number。 为什么呀？因为 TypeScript 分析你的代码发现你的 total 实际上是 first number 和 second number 加出来的。First number 已经确定是一个 number 类型了， Second number 也是一个 number 类型，所以它就能够推断出你的 total 一定是个 number 类型。鼠标放上去，它告诉你具体类型了，那这个时候你需不需要在后面加一个类型注解了？就不需要了。好，这样的话就给大家讲解了在 TypeScript 里面什么叫做类型注解，什么叫做类型推断，也给大家讲了 TypeScript 它的正确用法。我们说写 TypeScript 的代码，我们就是希望我们代码里的每一个变量包括每一个属性，属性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定一个叫做 object 这样的一个对象，我们希望啊这个对象比如说它等于一个 name 冒号 del age 冒号 18 OK， 那这样的话对象里面有两个属性，我把它格式化一下代码。其实大家打开啊，这里你可以看到 object 它可以推断出这个对象里每个属性它的类型是什么。实际上在写 TypeScript 的时候，我们就是希望每个对象的属性每一个变量它的类型都是固定的。那么要想让它的类型都是固定的有两种方式，默认呢 TypeScript 会通过类型推断的方式尽量的帮你去判断出一个变量或者一个属性它的类型，但是在某些情况下，比如说你定义一个函数的时候，它没法判断函数的参数可能是什么的时候，这个时候你需要用类型注解的方式主动的去告诉 TypeScript 这个变量或者说这个参数它的具体类型是什么。 OK， 那大家学完了这节课就知道，实际上我们未来再去用 TypeScript 的时候，我们就是希望变量属性类型固定，能推断的就让它推断，推断不出来的我们告诉它就可以了。这节课的内容就这么多，大家加油。